之前的那个机器人也太牛了，炸这么大个坑。今天怎么突然这么安静了？一个机器人也没有。我操，那是什么？机器人在吃人？我不会眼花了吧？不会吧？现在机器人都这么卷的吗？都吃起肉了？不好，威哥有一台好像很强的机器人来了。什么机器人？没见过，反正会吃肉。靠，看来的科那帮疯子还真把生化机器人造出来了，我倒要看看有多强。我超吃相真难看。又来，这次又是什么机器人？如果很强的话，小杰你可以进来，毕竟目前还没有可以打破墙的机器人。去吧。我超！我靠，他怎么这么强？小杰，快进来，我们快逃！好，快点，那墙撑不了多久。我知道还有钢绳，很难打击，好吗？不好，墙被他挖出洞了。没时间了，我留下来拖时间，你们快去找强哥。不可能，我们不会抛下队友。放心，我参与过机器人研发，不会死的。你们快走。好吧，加油！加油！我们在强哥那里等你。都说好了，那么再见了。再见了。来吧，今天要么你死，要么我活。是我脉冲罢了你。心如同挠痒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一切都是徒劳。不，我不选择屈服。那就死吧。不，这是你自找的。这是哪里？等等，我包呢？原来我已经死了。哎，不知道有没有给威哥他们争取到时间？等等，那是什么？嘿，小朋友，别怕，我是来复活你的，但我要跟你谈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那就是杀死你的那个人肉物里面的机械之心。为了让你把它弄到手，我和不天使将会把这个送给你。虽然这等于卖命，但我愿意。谢谢你的帮助，作为回报，我们可以让你使用机械之心一段时间。谢谢了。不用谢，那么再见。检测到生物体征，正在判断是否参断结果会具有危险。开始取出生物体征。等一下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老子复活了！找死！来吧，我的剑。检测到无名火铁靠近，这次你必死。我不是一把能结束的结果。那你就小看他了，我操你！我敲要撞死，还好，我现在不那么容易死了。到我反击了。检测到等离子体能量波，评估结果未知会造成少许伤害。我可以证明你的计算失误。钱，你为什么每次都可以知道我什么时候要攻击？你这又是什么招？你的死期到了。
思？别敲我腿！